普吉船南大陆救援队加入救人。中国官媒报道，中国驻泰国大使馆表示，截至今天上午9时，在泰国普吉岛 Phuket 帆船事故中，有41名中国公民不幸罹难。中国2支救援队已在上午加入救援。新华社报道，截至目前，普吉船南共造成42人死亡，仍有15人失踪。泰国普吉岛游船帆船事故救援工作已持续超过60小时。中国交通运输部广州打捞局救援队和浙江民间的公羊救援队共2支来自中国的救援队8日上午加入救援打捞工作。泰国当地时间5日傍晚，2艘游船在泰国普吉岛附近海域突遇大暴风雨，因而倾覆沉没。2船上共有127名中国游客。目前事故中死亡和失踪人员都来自其中的凤凰号。